现场中气十足。5月7号，国宝级艺人脱线，才刚和儿子一起开直播，没想到9号晚间就惊传逝世，享其寿90岁。躺在床上，他说他有点累，然后说好，那你先休息一下。妈妈就赶快大声说他走了。脱线粉丝专页写下123字的遗言，说佛祖在召唤人生要先谢幕，请大家不要忘记他，但也交代不发讣文，不攻击，一切低调。而喜剧泰斗纵横演艺圈长达半世纪，一开始也是因缘际会才开启演艺路。一早起啊，落大雨落来，伊的布做着寿衣啊，迄落去叫唔去叫寿衣来，都乌白乌乌白搭，我出啥呢？1963年演出出道处女作《难忘凤凰桥》，而永远戴着粗框圆眼镜、小圆帽、身穿吊带裤，也让脱线拥有东方卓别林称号。是武雄一只好转世哦，安尼我命的咯，不是哦，好命哦。幽默风趣，上片各大节目，不止主持《今日农村》《妙人妙事》，也灌录不少脱口秀和喜剧唱片，甚至60岁以后淡出演艺圈，还是能在国片看到他的身影。比万宝龙还要红100倍的大明星。阿妈的梦中情人，到中破塞虎鼻师，到大佛普拉斯的眼镜摊贩，东方卓别林的心路宛如一部台湾演艺史，带给大家欢乐形象也将永留影迷心中。把新闻综合报道，民生8方式尽在1小时，要订阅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